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Dyson V10 吸塵器係一款非常受歡迎嘅無線吸塵器，但隨着使用時間增加，電池性能可能會下降。今日我哋就教大家點樣更換 Dyson V10 嘅兼容電池，令你嘅吸塵器再次發揮最佳性能。首先，準備好你所需嘅工具，包括一個十字螺絲刀和一個兼容嘅 Dyson V10 電池。你可以喺網上或者電子產品店揾到合適嘅兼容電池，價錢通常比原廠電池便宜。第一步，確保吸塵器已經關閉，並且拔掉充電器，避免意外開啟。然後，將吸塵器放喺平穩嘅表面上，方便操作。第二步，使用十字螺絲刀拆卸吸塵器底部嘅螺絲，小心地將螺絲放喺一邊，避免遺失。拆下螺絲之後，你就可以輕輕地將電池蓋打開。第三步，小心取出舊電池，注意電池連接線唔好扯得太緊。將新嘅兼容電池放入，確保連接線正確安裝，然後合上電池蓋。第四步，將螺絲鎖好，確保電池蓋穩固。完成後，將吸塵器重新放回充電器上進行充電。當電池充滿電後，你就可以重新使用你嘅 Dyson V10 吸塵器。如果你對更換電池過程有任何疑問，或者覺得自己唔方便操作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幫你檢查吸塵器嘅狀況。我哋仲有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將吸塵器送到專業維修中心。如果需要維修，我哋會在維修前提供報價，讓你放心。更換電池後，建議定期檢查吸塵器嘅其他部件，例如濾網同插頭，以確保吸塵器保持最佳性能。希望以上步驟能夠幫助你輕鬆更換 Dyson V10 嘅電池，享受無線吸塵的快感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